好，今天我们来聊一个非常硬核的话题。想象一下，一个地方打了好几百年的仗，到处都是分裂、背叛，整个文明都快要散架了。就在这个时候，有一个国家站了出来，用最强硬的手段、最长远的眼光，终结了一切，建立了一个影响后来几千年的庞大帝国。没错，今天我们就来讲讲秦国统一天下的故事。咱们今天就按照这个思路来。首先，我们得先看看当时的世界到底有多乱，然后主角秦国是怎么崛起的。接着，咱们来拆解一下他那台无敌的统一机器，再然后看看那场决定命运的10年闪电战，最后聊一聊这个伟大的帝国是怎么诞生。好，我们先进入第一部分，要理解为什么最后是秦国站了出来了，成了那个唯一的终结者。咱们就必须先回到那个时代，去感受一下他要解决的问题到底有多严重。那可真是一个持续了好几百年的噩梦。大家看这个时间线，超过250年，这是什么概念？也就是说，在这么长的时间里，我们今天所熟知的中国这个整体其实是不存在的。它就是一个巨大的永无休止的战场，上面挤满了大大小小的王国，天天不是你在打我，就是我在打你。所以说啊，这可不是什么零星的冲突，而是几代人生活中的常态。你想想看，爷爷辈儿在打仗，爸爸辈儿在打仗，到了你这一辈儿，睁开眼还是在打仗。而且最可怕的是什么？就是没有任何信任可言。今天还跟你称兄道弟的盟友，明天就可能为了利益在你背后捅一刀。这种日子简直让人绝望。就在这么一片混乱当中，有一个国家开始变得跟别人不一样了，它更冷酷，也更有效率。好了，现在让我们的主角秦国正式登场。你看这张对比图就特别有意思，其他6国啊还在玩老一套，讲究的是血统，看谁家祖上更牛。打仗靠的是世袭的贵族将军，治理国家呢，靠的也是一些传统的礼仪规矩。但秦国呢，完全不是这么回事儿。他的权力基础是法律，而且是那种严到骨子里的法律。他的军队里，谁能打，谁能杀敌，谁就能升官。整个国家从上到下就为了2件事服务：种地和打仗。简单来说，他把自己变成了一台纯粹的战争机器。所以你看，把这些加起来，秦国的核心优势就非常清楚了。它的效率高得吓人，它的晋升制度让士兵们在战场上嗷嗷叫，它的官僚体系能把国家的每一个角落都牢牢控制住，所以它能供养得起规模庞大、从不缺粮的军队。最关键的是，它的目标只有一个，就是把你们所有人都给灭了。所以说，秦国不只是比别人强壮一点，它是在整个制度上，在国家机器的运转模式上，完全是降维打击。好，那问题来了，光有这些优势还不够，秦国到底是怎么把这些优势变成一台真正的根本停不下来的征服机器的呢？你看这4步，简直是一套组合拳。第一步，用最严苛的法律把整个国家拧成一股绳，所有人只有一个目标，打赢战争。第二步，用军功爵位来刺激每一个士兵，想升官发财可以，上战场拿敌人的脑袋来换，这就打造出了一支虎狼之师。第三步，玩命发展农业，保证前线的大军永远有饭吃。第4步也是特别高明的一点，他们不光会用蛮力，还特别擅长玩软刀子，派间谍用金钱去收买你国的大臣，在你的内部制造混乱，等你内乱的差不多了，他们的大军就杀过来了。好了，这台战争机调试完毕，所有零件都上了最好的油，接下来就是开足马力横扫天下了。之前几百年都分不出胜负的僵局，到最后被秦国用不到10年的时间就给解决了。剩下的6个主要国家倒下的速度快得让人不敢相信，简直就是摧枯拉朽。我们来看看这个过程有多快啊！公元前230年，第一个倒下的是最弱的韩国，这就像推倒了第一块多米诺骨牌。仅仅2年之后，北方的强国赵国也撑不住了。你看，这个骨牌倒下的速度开始加快了。紧接着，公元前225年，地处中原的魏国灭亡。到了这个时候，秦国的统一之势已经是无人能挡了。然后
公元前223年，最硬的一块骨头，也是当时最强大的对手楚国，在一场大战之后也被秦国征服，最大的障碍被清除了，基本上大局已定。果然，第2年，北方的燕国就灭亡了，整个北方地区都被秦国收入囊中。最终，到了公元前221年，就剩下最后一个齐国了。齐国一看这架势根本没法打，干脆直接投降。这样持续了几百年的战国乱世，在秦国发力后的短短10年之内，就彻底画上了句号。好了，天下打下来了，但是一个可能比打仗更难的问题摆在了秦王面前。这片如此辽阔的土地，这么多风俗习惯完全不同的人，要怎么才能把他们真正的捏合成一个整体来统治呢？他做的第一件事儿就特别有魄力。他觉得以前那个王的称号已经配不上自己现在的功绩了，他要创造一个全新的、前所未有的头衔。于是呢，皇帝这个词儿就诞生了。他称自己为始皇帝。你听听这个名字，始就是开始的意思。他要告诉天下人，一个全新的时代由我开启。当然，光有个新名头还不够。为了让统一这个概念真正深入到每个人的日常生活里，他推行了一系列堪称激进的标准化政策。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这有多厉害。从今天起，全国人写的字必须一样，用的钱必须一样，买东西用的斤量、尺寸也必须一样，甚至你家马车2个轮子之间的距离都得是统一的标准宽度。这不仅仅是为了方便，更重要的是为了从根本上抹掉各个地方的差异，创造一种统一的文化认同感。他做的所有这一切，其实都是围绕着一个非常宏大的构想，就是天下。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从今往后，别再分什么秦国人、楚国人了，大家都是这片天底下的子民，都属于一个统一的文明。这个想法在当时可以说是石破天惊，彻底改变了人们对世界的看法。讲到这里，一个非常值得我们深思的问题就来了。我们都知道，秦国的手段非常残酷，而且他一手建立的这个强大帝国其实特别短命，只存在了15年就灭亡了。但是他留下的东西，比如统一的文字、统一的制度，还有大一统这个思想，却成了后来2000多年整个中国的基础。所以我们就要问了，用如此残酷的手段，如此巨大的代价换来的统一，对比他所奠定的千年基业，这笔账到底该怎么算？这恐怕就是秦的统一留给后人最复杂也最值得反复思考的一个问题了。